欢迎收看华润凤凰聚焦。俄乌冲突持续了200多天，正当战场上的攻防局势出现逆转，俄乌争夺激烈的乌东、乌南四个地方却突然上演所谓入俄公投，令战局再生变数。27号公投结束，俄罗斯塔斯社援引一位俄国家杜马议员的推测，说最早在9月30号，这四个地方可能就会被并入俄罗斯。国际社会反对声浪越演越烈。其实因为最近乌克兰反攻攻势凌厉，俄罗斯并没能完全占领这四个地方，战场上拿不到的公投能起到什么作用？俄罗斯对这些地方宣称所谓安全承诺，包括以战略核武应对威胁，北约是会忌惮三分，还是会升级以暴制暴？整个国际社会神经紧绷。9月27日，乌克兰四个俄控地区的入俄公投迎来最后一天。据俄媒报道，乌东两地卢甘斯克及顿涅茨克过去4天累计投票率均已超80%，赫尔松、扎波罗热的投票率均已超过60%。不过，乌克兰及西方国家一直坚称，此次入俄公投不具法律效力。Абсолютно справедливо світ відреагує і на псевдореферендуми. Вони будуть однозначно засуджені. You can draft 300-500,000 people, but you will never win this war. And we will never recognize this territory as anything other than a part of Ukraine. We reject Russia's actions unequivocally. Additional restrictive measures against Russia will be brought forward.Immediately, as soon as possible, in coordination with our partners. 这四个地区从发起公投呼吁到完成公投，仅仅经过了不到10天。9月19日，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当地的议院分别呼吁，立即就加入俄罗斯举行全民公投。第二天，这两个地区的议会就一致宣布通过了公投法。随后，乌克兰南部的赫尔松和扎波罗热也宣布要举行入俄公投。参与公投地区的面积大约9万平方公里，约占乌克兰领土的15%。但是，俄方并没有完全控制这四个州的全部领土。在卢甘斯克，目前该州大约90%处于俄方控制之下；顿涅茨克大约60%的领土被俄方控制。在扎波罗热和赫尔松，俄方控制了大约70%以上的领土。路透社认为，9月这四个地区宣布同时进入入俄公投，是一次明显经过协调的行动。我想主要是两个意图，一个是俄方呢通过或者说当地啊通过释放这些信息啊，比如说试探乌克兰方面的反应，因为这个事情和乌克兰是直接相关的。再一个呢，他一定程度上呢也是配合。冲突啊，战场上的形势，当地的民众或者说自治当局啊，提出要公投的请求，那向谁提出来呢？向俄罗斯方面提出来。那至于俄罗斯方面是同意放行，还是说不予回应，实际上这个控制权啊，主动权就掌握在俄方手里。这四个地区的公投采取线上电子投票与线下投票相结合的方式进行，所有年满18周岁的居民均可参与投票。由于俄罗斯已经承认卢甘斯克、顿涅茨克地区的独立地位，而赫尔松、扎波罗热地区在俄罗斯法律上仍为乌克兰领土，因此在公投选票的选项设置上，四个地区有所不同。卢甘斯克、顿涅茨克地区设置的主要问题是是否赞成成为俄罗斯联邦主体加入俄罗斯联邦。赫尔松、扎波罗热地区则设置了3个问题，分别为是否同意从乌克兰独立，是否同意成立独立国家，以及是否同意加入俄罗斯联邦。公投结果呢，又会进入到俄罗斯杜马，也就是俄罗斯的立法机构进行审议，然后通过，这些地区呢就可以正式的加入俄联邦，而且呢在俄联邦内部啊享有和其他地区同样的法律地位。我们看，因为这种公投啊，因为它现在还处于一个暂时的背景下，它往往进程很短，公投结果出来，然后再到俄罗斯方面的反馈会非常的迅速。就在乌克兰四地宣布要举行入俄公投之后，未经过多预告，
俄罗斯总统普京于9月21日发表了约15分钟的视频讲话，宣布即日起在俄罗斯进行局部动员。Считаю необходимым поддержать предложение Министерства обороны и Генерального штаба о проведении в Российской Федерации частичной мобилизации. Повторю, речь идет именно о частичной мобилизации. То есть призыву на военную службу будут подлежать только граждане, которые в настоящий момент состоят в запасе. 这是俄乌冲突爆发之后，普京首次进行的全国讲话。这次讲话中，普京表态高调，信号强烈。第一，俄方特别军事行动的目标没有改变。第二，如果领土完整受到威胁，俄罗斯将使用一切手段自卫。第三，支持乌克兰四个地区举行入俄公投。普京视频讲话里头说，西方是要削弱俄罗斯，最后要到毁灭俄罗斯。某种意义上说，我们可以认为普京的潜台词就叫俄罗斯现在是不是已经到了最危急的时刻？现在的俄罗斯经济上遭到美国西方的全面的制裁，战场上又出现暂时的一些不利的情况，兵力也不够充分，然后西方对各种各样的制裁导致了俄方一些军工生产也出现了一些困难等等。在这样的情况下，如果你还不能够转入到战时状态，把战争潜力充分地发挥出来，那俄罗斯可能这个仗打得会越来越困难。普京讲话过后，俄罗斯国防部对局部动员进行了解释说明。在局部动员过程中，计划征召30万预备役人员，优先征召对于执行军事任务必须的人员，包括射击手、坦克手、炮手、司机、机师等。У нас огромный мобилизационный ресурс, то есть ресурс тех, кто отслужил, тех, кто имеет боевой опыт, тех, кто имеет военные специальности. У нас почти 25 миллионов. 俄防长还在讲话中将矛盾对准了西方。他宣称，由150名军事专业人员组成的西方指挥部在乌克兰首都基辅坐镇，因此，俄罗斯现在与其说是与乌克兰作战，不如说是与西方集体作战。就在普京讲话的前一天，9月20日，俄罗斯国家杜马通过了刑法修正案，首次将动员、戒严、战时等概念引入刑法。同时还加重对全民动员和战时状态下的某些犯罪行为的惩罚措施，包括自愿被俘、擅离职守等情况的最高可被判处10年有期徒刑。如在战时或动员期间违抗上级等，量刑更可增至15年。未能按时完成国家国防订单的交货目标，且造成较大损失的个人，或被判处最高10年有期徒刑。俄罗斯方面这一连串的动作被解读为是为局部战争做的准备，也有分析称，这可能意味着特别军事行动的性质发生了改变。随着俄罗斯宣布进入局部动员，俄乌冲突的烈度也可能急剧上升。实际上，在俄乌冲突爆发之后，乌克兰方面就已经进入到全面的战争动员。我们讲战争动员包括哪些方面呢？政治动员、武装力量动员，大家通常可以理解为叫兵员动员，然后还有像交通动员，然后防空动员，还有工业动员、经济动员等等。现在乌克兰全国上下完完全全处于战时的状态，包括他从国外接收到的各种各样的援助，包括他发动所有的潜力。与局部动员相对应的是总动员，如果实施总动员，将意味着国民经济整体转向战时经济体制，实施战时交通管制和物资配给，宣布全国或部分地区进入紧急状态，以及大规模派遣义务兵和预备役人员出国作战。每一个公民都将深受影响，每一个家庭可能都有人上前线，这显然不是俄罗斯社会所希望的。局部动员令发布当晚，在俄罗斯首都莫斯科，有示威者聚集在市中心，反对打仗及征兵。一些示威者随即被捕。在圣彼得堡和叶卡捷琳堡等地，也不断有警察带走示威者。
而在动员令发出后，从俄罗斯飞往周边国家的单程机票遭抢购一空，莫斯科飞往土耳其、亚美尼亚、格鲁吉亚的机票涨到天价，从莫斯科到伊斯坦布尔的单程经济舱票价已经飙升到9200欧元，票价大约是普通俄罗斯人月薪的10倍。截至9月23日，俄罗斯人可免签入境的国家的直飞机票全数售罄。由于访问量过大，俄罗斯国家铁路公司的网站也发生了宕机。与俄罗斯接壤的国家的边境口岸也涌进了大量俄罗斯民众。在俄罗斯与芬兰的边境线，交通队列蜿蜒曲折，堵在边境线的车龙长达35公里。为缓解边境交通压力，芬兰当局考虑开始加强边境管制。在莫斯科市中心，反对征兵的民众示威游行持续。当天下午的气温只有大约10摄氏度，民众在雨中抗议普京的征兵令。在中部城市新西伯利亚，示威民众手拉着手围成一个圈，随着不断有人加入，示威圈也在不停扩大。乌东四地举行入俄公投，俄罗斯宣布局部动员令，这一连串举动的大背景是俄罗斯此前几个月在战场上陷入停滞状态，而进入九月，乌克兰在哈尔科夫方向突然发起反攻，并且取得重大进展，反攻10天夺回了8000平方公里领土。乌军快速反攻之下，俄军放弃哈尔科夫，从哈尔科夫伊久姆撤退至顿巴斯地区。从伊久姆撤出时，俄军丢弃了重型装备物资，令外界感觉俄军似乎不是刻意在撤退，而是局部溃败。我们说战场的形势是由双方的兵力、兵器和作战态势对比来发生的。那么现在的俄乌战场的态势是什么样？俄军在战场上兵力明显不足，这个是我们反复强调的，也是各方都已经看得到的，就是俄军实际上总共兵力也就是20万人，而俄罗斯自己的武装力量的部队的话也就10万人，其他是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的民兵以及车臣的武装力量等等。而相比较而言，乌克兰已经做了全面的战争动员，几十万部队是有的，那么相比之下的话，你兵力是处在一个劣势，同时你的武器装备的话现在也越来越呈现出一个不占优势的状态。目前俄军实行双轨制兵役制度，征兵制和募兵制并行，一方面俄罗斯要求所有18至27岁的男性公民都应当在军队中服役1年，这就是义务兵。另一方面，俄罗斯国防部通过签订合同的方式雇佣在义务兵役期间表现良好、有继续从军意愿的人继续留在军队中，这就是合同兵。按照俄罗斯法律规定，义务兵只能在俄罗斯本土作战，不能出国战斗，这就让义务兵的灵活性大大降低。不少声音曾质疑，为何俄罗斯拥有上百万大军，但是在乌克兰的兵力却始终没有超过20万，造成这种局面的很大一部分原因就是俄军中义务兵占比过高，大部分部队都不能出国作战。那么公投一旦通过，俄方一旦承认，在俄方视角这就是俄罗斯的领土，那义务兵在自己的国土进行作战也就是名正言顺的，是完全符合法律的。而且这个义务兵的参战不仅仅是解决了总兵力的问题，结合这次普京宣布的局部动员令，那么包括预备役人员，而且这个预备役人员和普通的义务兵还不一样，他们都是老兵。我们讲一个18岁、19岁的一个新兵和30多岁的曾经接受过完整的军事训练、曾经过有过服役的经历的老兵，30多岁，他的作战能力包括他的战场应对能力的话是完全不一样的。因此当这个公投一旦通过之后的话，俄军在整个俄乌冲突战场上投入的兵力也好还是作战能力也好，一定会有一个大幅度的提升，这个对战场态势以及双方的力量对比会发生一个巨大的影响。此前公投入俄的唯一先例就是克里米亚。2014年，
克里米亚当地议会在俄罗斯军队的支持下完成独立公投，加入俄罗斯。不过七年过去了，克里米亚公投结果仍未得到国际社会承认。克里米亚位于乌克兰南部，濒临黑海和亚速海，是苏联通往欧洲和世界的海上通道，战略地位十分重要。历史上，克里米亚曾是俄罗斯的领土，1954年以前一直受俄罗斯管辖。1991年苏联解体后，克里米亚以自治共和国的身份加入乌克兰，并得到了国际社会的承认。克里米亚半岛之所以显得重要，在于它连接东西、贯穿南北的地缘位置。克里米亚长期以来是亚洲内陆的草原世界与地中海世界的一个连接点，是重要的出海口。著名的塞瓦斯托波尔港位于克里米亚半岛西南端，也是俄罗斯黑海舰队驻地。由于重要的战略地位，乌克兰和俄罗斯一直在激烈争夺克里米亚。2013年11月底，乌克兰当局宣布暂停同欧盟签署联系国协议，引发大规模抗议示威活动，并升级为流血冲突，反对派暴力夺权，亲俄的总统亚努科维奇被解除职务，乌克兰危机爆发。2014年3月16日，克里米亚就自身地位举行全民公投。17日，公投委员会对外宣布，全克里米亚半岛超过96%的投票者赞成克里米亚从乌克兰独立加入俄罗斯。同日，俄罗斯总统普京签署关于承认克里米亚共和国的总统令，并批准有关接纳克里米亚共和国加入俄联邦的条约草案。4月11日，俄罗斯修订宪法，将克里米亚地区作为俄罗斯联邦主体写入条文，由此拉开俄罗斯乌克兰全面对抗的序幕。同年4月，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民间武装同乌克兰政府军发生流血冲突。5月11日，上述两州举行公投，自行宣布独立。经国际社会斡旋，2015年2月，乌克兰与顿巴斯地区民间武装在白俄罗斯首都明斯克达成停火协议。根据明斯克协议，乌克兰承认顿巴斯地区的特殊性，并承诺给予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一定的自治地位。此后，大规模武装冲突得到控制，但小规模交火时有发生。2017年，乌克兰发布了一系列的孤立政策，在经济上对顿巴斯地区进行了封锁，结果导致该地区更快地倒向了俄罗斯。2022年2月15日，随着俄乌危机持续紧张，俄罗斯国家杜马通过了承认顿涅茨克和卢甘斯克独立的法案，随后俄乌冲突爆发。怎样，克里米亚问题已经成了西方和俄罗斯之间的一个结。尽管在那个时候呢，西方呢没有像现在采取这么激烈的一种对抗的态势，但是西方呢也对俄罗斯搞了很多制裁，而且这个问题在政治上一直没有解决。那现在我们看到克里米亚的问题没有解决，再加上了东部乌克兰的问题的话，那可以说接下来俄方他需要做好一个长期的准备。接下来西方也好，乌克兰也好，会采取一切方式不断地去挑战俄罗斯在顿巴斯地区、在东部乌克兰的这个所谓的控制权。此次公投的另两个地区赫尔松和扎波罗热位于乌克兰南部。乌克兰一直都有欧洲粮仓之称，赫尔松则是乌克兰的面包篮，是乌克兰的农业第一大州。赫尔松属于乌克兰南部的门户，有10个港口，属于乌克兰的海上重要交通枢纽。失去了赫尔松，等于失去一条重要的交通要道。4月26日，俄罗斯军方宣称控制了整个赫尔松地区。5月11日，赫尔松州军民行政机构副主席斯特列穆索夫公开宣布申请加入俄罗斯，同时该地也已经完全接入了俄语广播和俄语电视台，卢布开始代替乌克兰格里夫纳，甚至连基础教育的课本、大街上的标牌都要按照俄语模式进行更新。8月，乌军在赫尔松发起了反攻。目前，俄乌在赫尔松州的争夺仍然激烈，大约70%处于俄方控制之下。扎波罗热州位于乌克兰东南部，濒临亚速海，是乌克兰电力行业的旗舰。乌克兰约25%的电力产自这里。扎波罗热州的地理位置同样非常重要，向南比邻亚速海，垄断了乌克兰亚速海海岸线的大部分。
俄乌冲突爆发后，俄军从俄共克里米亚北上进攻扎波罗热，三月即控制了扎波罗热州电力重镇艾尼尔戈达尔市。六月八日，扎波罗热地区居民政府行政代表弗拉基米尔表示，扎波罗热地区加入俄罗斯联邦的全民公投今年举行。目前，扎波罗热大约70%地区处于俄方控制之下。顿涅茨克、卢甘斯克、扎波罗热、赫尔松四地互相连成一片，一旦四地并入俄罗斯版图，乌克兰在克里米亚以东的所有海岸线将丧失殆尽。而对于俄罗斯来说，则能彻底打通环亚速海的陆地交通线，从而从水陆两方面保证俄罗斯对克里米亚半岛的绝对掌控。Ця російська війна проти України і проти всієї вільної Європи почалась з Криму і має закінчитись Кримом。时至今日，仅有少数国家承认克里米亚公投的合法性，包括白俄罗斯、吉尔吉斯斯坦、印度、阿富汗、古巴、叙利亚、朝鲜等13个国家。如今克里米亚的问题还未解决，又添加了乌东、乌南四个地区，俄乌之间的矛盾恐怕会愈发激烈。其实这个合法性的问题啊，也是双方在政治上争夺最激烈的一点。我们看2014年当时克里米亚的公投，其实到现在为止啊，除了俄方认为克里米亚已经经过公投，正式的成为俄联邦领土的一部分，但是我们看到国际社会的绝大多数国家，应该说还是没有承认这个事实。因为如果是你先采取一种军事占领的方式，然后再搞公投的话，真实的意愿就很难判断。所以其实我们看到目前的这一轮公投的话，实际上会面临同样的问题。公投结束后，俄罗斯将完成四地入俄的实质法律程序，从法理上确认四地的归属，并加强对四地的实际控制。鉴于俄军目前并未完全控制上述四地中的任何一个，随着未来俄乌冲突继续，俄罗斯军事行动性质将由特别军事行动演化为本土防卫。9月16日，一天之内，俄控区发生了三起袭击事件。卢甘斯克总检察长所在的办公室大楼遭到爆炸袭击，总检察长谢尔盖及其副手叶卡捷琳娜身亡。同日，俄控区赫尔松的中央行政大楼受到5枚海马斯的袭击，至少造成1人死亡。夜间，扎波罗热港口城市比尔江斯克市副市长奥列格和他的妻子当晚在自家车库附近遭遇暗杀。俄罗斯方面指责乌克兰以亲俄官员为目标实施有针对性的袭击。俄罗斯联邦安全会议副主席梅德韦杰夫9月22日表示，俄罗斯已经宣布对于新加入俄罗斯的领土，包括战略核武器和新型武器在内的任何俄罗斯武器都可以用于防御。俄总统新闻秘书佩斯科夫9月23日称，如果顿涅茨克、卢甘斯克、赫尔松和扎波罗热四地举行公投后加入俄罗斯，那么乌方试图重新控制这些地区的行为将被视为袭击俄罗斯。普京又明确的表态说，公投通过之后，这4个州作为俄罗斯的领土遭到西方武器的攻击，那是不是可以理解为西方对俄罗斯本土的一个威胁？那么一旦这样的话，西方除了经济上对俄罗斯进行制裁，同时军事上已经直接介入，甚至威胁到俄罗斯本土的安全，那么双方的对抗会不会进一步的升级？甚至就像拜登警告普京所说的，你千万不要动用核武器，否则真的有可能会第三次世界大战出来。当然我们知道，这个现在因为各方的博弈很激烈啊，接下来怎么走实际上也不完全取决于俄方的意愿。如果冲突升级为战争，强度增加以后，乌军目前的这种意志，这种战斗意志是不是还能够保持，同时对西方也是一个考验。比如说这样一来的话，其实美国也好，北约也好，他需要提供给乌克兰的军事援助呢必须得加大，而且呢他也会不断的升级。但在这个过程中呢，反过来美国和北约直接卷入俄乌冲突啊，甚至和俄罗斯直接对抗的这个风险呢也会急剧上升。所以现在这样一来的话，对各方来说呢就进入到一个更高强度的一个博弈。就在10多天前，普京还在上合峰会期间表示会尽全力尽快结束俄乌冲突，有分析还在揣测和谈如何展开，没想到
现在却是双方进一步的剑拔弩张。进行所谓公投的几个地方，历史上的确曾被沙俄和苏联并为一体，但苏联解体时边界划分已经明晰，而现在普京想要逐一取回。其实2014年所谓克里米亚入俄公投到现在也没有被国际社会承认，一直是横亘在俄欧之间解不开的结，如今又要多四个地方，和谈究竟跑不跑得赢战争？感谢您收看今天的节目，我是陈琳，再会。